看看新闻网。我们都知道，在马年央视春晚上的14岁的小彩旗，凭借在舞台上连续旋转了4个小时的创举呢，一炮走红。不过俗话说，人红是非多，成为焦点之后的她呢，被发现已经有一个28岁的男友了。近日呢，小彩旗本人终于是面对镜头回应了这段绯闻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传闻中的小彩旗准公公也现身了。从一开场啊，我就看见这姑娘在台子上转，一直没停过。小彩旗这次上春晚呢，我帮了一个忙，就是说让小刚导演说去看一下小彩旗演的就是孔雀嘛。小彩旗之所以能上马年央视春晚，幕后大功臣正是眼前这位头发花白、精神奕奕的老人。您可能要问了，孙冕老先生什么来头？连冯小刚也要卖他面子。说到这儿就要提到孙冕的身份了，新周刊的社长。那么如此一位德高望重的媒体人，又怎么会想到推荐年仅14岁的小彩旗呢？我们就跟亲人一样，我跟对就家里人一样，跟杨丽萍，特别跟杨丽萍，我们有十几年的交情。小彩旗，我这个她5岁的时候就跟她姨妈杨丽萍一块跳舞。那时候小彩旗是特别调皮，其实她已经是我们这边的像家人一样。他基本上一个月就半个月在云南，所以他已经是我们的一个云南人了。正如杨丽萍所言，新云南人孙冕几乎是看着小彩旗长大的。由于两家私交甚笃，理所当然的，小彩旗也就认识了孙冕的儿子孙神周。而后者正是被网友发现与小彩旗微博互动密切，被彩旗唤作老公的28岁绯闻男友。也是算是从小看我长大，也是挺好的朋友。刚开始就是孙老爷他经常就开玩笑说，哎，你以后长大以后，那你长大以后嫁给我儿子神州啊什么的，然后我们就这样叫开了，经常就老公老婆的这样叫，就没有特别深的含义，就是朋友之间的称呼。尽管小彩旗本人否定了老少恋的说法，但听上去孙冕似乎从小就给两位小辈定了娃娃亲。而且根据许多八公身后的网友爆料，小彩旗和孙神州的结合其实并不突兀。小彩旗的母亲杨丽梅是一位有名的画家，父亲赵八旬是一位村长，同时也是一位知名建筑师。家中不但经营着一家临海宾馆，还拥有附带私人码头、私家花园的400平米别墅。可以说小彩旗是一位标准的白富美，与孙神周家里也是门当户对。而对于孩子们的绯闻，小彩旗的家长们倒是有些不置可否。其实就是你说回来是兄妹，就兄妹，就是说但是呢就也是好朋友，即使是什么互称老公老婆也没关系，这是过家家，这些都是很正常的，不用去太理会，我们不在意的这些。家人没有反对，但也丝毫没有赞成之意。对于坊间的各种传闻，倒是绯闻男主角孙神周给出了明确回应。和小彩旗其实相差的年龄有点大，那么就是其实和他的关系就是哥哥和妹妹的一个关系嘛。那您现在有女朋友吗？我现在是有的，我觉得我们两个闹着玩与别人无关。看来小彩旗和孙神周真的只是情如兄妹的好朋友，感情的事儿待定，小彩旗的事业倒是顺风顺水啊，就说准备拍一个乡村的爱情故事，小彩旗当主角。